熄火掉，重新来。我操！来，再发。这不就是声音吗？这么响，给点油看一下。这声音你害不害怕？好，可以了，不要再整了。妥妥的这个发动机啊，废了，又是这种咔啦的声音啊。这台发动机很多网红都拍过啊，都会有出现问题。那刚巧我们今天也碰了一个，这个客户也是第一次来我们家啊，我们也把机油格拆开看一看是啥问题。机油格拆掉看一下，是不是跟我们这个同行们说的一样的问题。反正这台发动机呢已经要解体了啊，已经弹好了啊，要拆开了。那我们呢，先该看的还是要看啊。提的过程不用拿。金灿灿的颜色真漂亮啊！那我们废话呢也不多说了啊，直接开干吧。钱又来了。什么玩意掉了？这里已经磨掉了吗？这边凸轮轴都已经磨损了。这车子拆进去确实很干净啊，它就这么拉掉了，你可晓得？我们看一下下面啊，惊喜在下面。来，我们听一下车上那个声音在哪里？就是这个玩意，第四缸，妥妥的已经废了。这个还好，这个也没问题啊。就第四缸，很响。那我们直接把这个拆开。已经拉得不成样子了，所以啊，我们启动起来的时候，声音会那么大啊，主要是第四缸，然后连杆上呢也有明显的一个磨损，这个曲轴基本上哈也废了，这曲轴、凸轮轴损失惨重啊。像正常的就是这样，一点问题都没有啊。再我们对比一下这个曲轴，你看这边很光滑啊。然后这边呢，这个面就是凹凸不平了，基本上哈废了，因为 4S 店检查过的，拖过来的，4S 店叫他换整个发动机。那我们最终呢是要找到问题啊，大家也可以来自由评论啊，言论自由。讲到现在，忘了跟大家说这是什么发动机了啊？这是我们奔驰的i64发动机。这台车才2年多的一个时间，然后呢，打开看了以后，这个保养还是比较干净的，不是说积碳很严重。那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它这个瓦拉成这样子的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里面，大家畅所欲言。